各位读者午安，欢迎来到咸鱼读书的频道。这里是一条咸鱼漫游书海的记录。我们没有制式的选书标准，所以你有机会看到各式各样的书。如果你有什么书想要分享给我们，也欢迎留言。今天分享的书叫做《照顾无价》，里面是一个家庭照顾者口述的人生故事。一开始看到这本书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主题比较平淡，但是打开之后，我发现它讲的是香港的故事，是香港的平民妇女，甚至是底层妇女的生活。如果是去旅游，我们看到的一定都是国家准备好要给游客看的那一面。如果我们是去消费，一定都是去一些比较光鲜亮丽的地方，遇到的人通常也比较富裕，不一定能够了解当地人是怎么生活的，更不用说他们遇到了什么困难。虽然这是一个比较平凡的题材，但是它在异国发生的时候，会让我比较有兴趣去看。香港一直给人繁华大城的感觉，网络上更是喜欢用港女来形容香港的女人，意思就是说她们很强势、很拜金、很追求时尚，跟台女是类似的意思。但是这个描述会让你觉得香港的女生应该都要过得很好。我脑中想象的画面就会有点像欧美发达国家的都会女性的那种形象，但是这本书里面呈现的港女完全不是这个样子。还有一些人其实并不是香港的本地人，是因为各种原因成为了香港人的照顾者。我觉得这本书是容易读的，因为它有3/4的部分都在讲故事，最后面才有一小部分是在讨论照顾者的处境的理论，跟分析一些社会议题。所以大部分都是真人真事的人生故事。对于这种故事，如果你觉得网络上面创作文太多的话，至少这本书是很真实的。它会稍微的写出一些社会上的黑暗面，大部分是人性的黑暗面，但是没有渲染的很可怕，只有点到为止。香港跟我们一样是用繁体字嘛，所以我一开始其实没有发现这是香港的书，只是看久了之后就发现到文章里面有很多用字遣词跟台湾不太一样，读起来会有一点像国台语掺杂的文章。台语的部分就会用一些你乍看之下念不太出来的字，但是整个句子读起来前后对照不太影响阅读。这本书是由访谈写成的，它的每一个故事是不同的人去做采访，但是我觉得他们文笔上面还蛮一致的，并不会有那种上一篇跟下一篇读起来落差很大的感觉，应该是有特别编辑过。内容有一点流水账，喜不喜欢就见仁见智。我个人是觉得在这种主题下是可以接受的，因为一般人总是觉得照护工作很简单又很无聊。这本书就是在很仔细的去分析这些很繁琐但是又不够连续的工作叠加起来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如果你把这些文字影像化的话，就会有一点像公视的纪录片，记录一些平凡小人物的生活。你在看书的时候，就像你跟在他旁边一起度过他的一生。我觉得如果你打算要生小孩，或者是要成为某一个人的照顾者，还蛮推荐看这本书的。当然是希望这本书里面的困境大家都不要遇到，但是提前知道有一个心理准备总是比较好的。而且这里面也描述了这些人是怎么度过困境，比如说怎样去做心态转换，或是怎么样想办法得到政府的资源。照护工作说简单很简单，但是要难也可以很困难，主要就是看你有没有用心尽责的在做。因为这种工作你随便乱做跟你好好做，对于被照顾的人来说差别非常的大。很多被照顾的人都是弱势，所以即便他们没有被好好的对待，他也没有办法说些什么。当然这个书里面采访的例子都是很尽责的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你很认真做的话，这份工作真的没有什么成就感，也没什么喘息的时间。很多人都是抱着一种我无法理解的大爱在努力工作，但同时却领着低到靠北的薪水，或者是完全没有薪水。支撑他们的可能纯粹就是妈妈或是媳妇的责任。大部分的人之所以愿意吃这么大的亏，通常是因为对被照顾者有感情，或者是有责任感跟道德感之类的。
我在这11个故事里面选了3个描述给大家听。虽然他们都是做一样的照护工作，但是每个照顾者的个性不太一样，里面也有写他们的心路历程。如果你很年轻，可能不会有照护的体验，但是每个人应该都可以在这些故事里面找到跟自己相似的人，所以也可以先预想一下，如果这个责任是落到你身上，你会怎样去面对或是反应。这11个故事并没有谁比较伟大，或者是牺牲比较多，因为每一个案子的生活我都觉得我一天也过不下去。我选了这3个故事，纯粹就是我个人感受比较深刻。说到底层的女性，我相信大家都会想到单亲妈妈。在这11个案例里面，我确实也觉得这个人是偏惨的，因为她是那种典型的家里父母态度就有问题，然后她长大之后选的男友也都有问题，但是她并没有选择去做偏的，所以日子就特别不好过。我觉得我们社会一般在看这种例子，都会着重在他选错男人跟原生家庭的问题。虽然确实这些原因是主因，但是我觉得这个案例让我比较印象深刻的是，有一些应该接住他的人啊，或是单位也没有尽到职责。用台湾的话来说，这叫做社会安全网失灵。但是因为这不是台湾的例子，所以就可以大讲特讲。我就用时间的顺序开始。她前面被她家人赶出家门，住到了某一任男友家，然后怀孕之后嘞，男友就一直拖，最后搞消失，所以就变成单亲妈妈。怀孕的时候照惯例会被雇主 fire 嘛，然后之后就开始领补助。他们是叫做众援，综合的众援助的援，我就简称补助。在他遇到的各种妖魔鬼怪当中，有几个是我觉得特别不应该发生的。其中有一个就是给他补助的人要求说他要去找工作或者是当义工，要不然就停他补助款。可是他是一个人照顾小孩，然后他的小孩呢有一点迟缓，身体不是很好，就算他选择去工作，他也请不起保姆，所以他就选择去做义工，然后请他当时的男朋友帮他带小孩。当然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选的这个男人一样很瞎，所以小孩就带着带着出了车祸。后来他更发现他的男友会虐待他女儿，所以他就没有办法再去做义工。后来因为前面那几件事打击太大，他就自责压力大，然后精神出了点问题，就是有点精神失常吧。大概有1个月都没有带小朋友去上学。学校来电之后呢，才发现他们家出了问题。这段我觉得有点诡异的是，这件事情之后他还是有领到补助，但是他不敢再把女儿丢着去当义工，但是补助呢也没有断。可见他们的法规上其实应该是允许这种情况不去做义工或是找工作的。也就是说，当初那个社工威胁他要断补助，应该是骗他的。再来就是这种高风险的家庭，小朋友1个月都没有去上学，学校竟然也都没有问实在是蛮扯的。还有一件事是说起来合法，但是有一点不合理，就是那个发钱的单位跟他说，因为他有前夫，所以他们认为他每个月有收到前夫的赡养费，就要扣他的补助。可是实际上他的前夫没有给他钱。那个单位是跟他说，这个情况他必须要去法院控告他的前夫不给赡养费，才能够领得到补助。但是这种弱势的家庭连吃饭的钱都挤不出来，怎么可能会有钱去上法院呢？这个案例因为长期操劳嘛，所以身上有各种的疾病，其中一个是糖尿病。但是因为要照顾他女儿，所以他没有办法按照医生的要求留院治疗。很诡异的是，后面有提到说，糖尿病在政策上面有营养金的补助，但是他没有拿到过。而且他询问他的医生，他的医生也都不理他。
他因为糖尿病的关系体力不好，然后影响视力也蛮严重的。这种情况下可以找的工作就不太多。他们是说雇主也不会让员工很常去医院复诊。以上这些只是他遇到的鸟事的其中一小部分。这本书上是说，香港普遍有一种歧视领补助的人的心态，觉得这些没用的人是社会米虫，是因为懒惰不工作，所以才选择领补助。我是觉得普通人这样想也就算了，但是社工或者是医护应该算是这些人最后一道的防线。可是他们却连只是尽本分的工作都不愿意做好，因为这里并没有叫他们要额外帮忙，就只是不要推脱而已，不知道有没有这么难。这个故事最后的结尾应该还算是好的，就是这个妈妈死撑活撑的，她的女儿还是长大了。我第一篇会选这个故事，是因为我觉得我们的社会对于选错男人的单亲妈妈也相对不太友善。但是这个故事里面的妈妈是因为她男友一拖再拖，最后来不及拿掉小孩，在发现她后来的男朋友管教不当之后，她也试着保护小孩。所以并不是所有的单亲妈妈选男人的眼光不好，就一定对她的小孩不好。我选的第二个故事也是一个刻板印象偏重的，这是一个嫁去香港的中国媳妇的故事。可能是因为反差够大的故事才会让我印象很深刻吧。这个故事里面也是充斥着各种让人非常傻眼的人。主角叫做阿梅，她从大陆不知道哪个省份嫁到香港，老公也是一个穷人，要跟婆婆住，而且她婆婆还生病需要照顾。在她生了儿子之后，就发现老公得了癌症，所以就开始1打3，一个人照顾幼儿跟2个病人。在老公死了之后，她就继续照顾她婆婆，但是她那个时候还没有办法拿香港的居留证，所以没有办法领补助津贴。全家就只靠婆婆一个人的补助在撑。其实在其他的例子里面啊，不是没有过得辛苦的，只是我觉得这些案例当中看起来最痛苦的，通常都是心灵上也没有依靠的。阿梅最可怜的地方是她的婆婆会虐待她，可是你以为这个婆婆是无依无靠吗？其实不是，她有6个儿子，但是没有人想要照顾她。她只靠着这个媳妇在照顾，可是言语上却一直否定她的付出，甚至还把儿子的死怪到她媳妇身上，反正就各种精神虐待。后来有一次吵架，就把阿梅跟她的儿子赶出去，应该是说她的孙子啦。后来就发现很麻烦，因为这样就没有人照顾她，所以她就又跑去找她媳妇抱怨说自己过得不好。但神奇的是，阿梅就选择原谅她了。后来更扯的是出现，就是婆婆过世之后，那几个儿子都没有当下通知阿梅，是她去探望的时候自己发现的，而且连出殡的校服都要她自己买。之后这几个人就再也没有去祭拜过他们自己的妈妈，但是这个阿梅还是每年在拜。其实看到这里，我已经有点不知道该不该继续同情这个媳妇了。这本书里面的弱势者周围出现的人呢，大部分都偏糟糕。但是这个故事里面最大的问题，真的就是那个大陆媳妇人太好了，太3从4德了。我们台湾也是有这种觉得大陆新娘或者是越南新娘一定是来台湾骗钱的刻板印象。虽然确实也是有这种人，可是这对好人来说就非常的不公平。在这个案例里面，阿梅根本就是被他们家 PUA， 而且我觉得有一个人比阿梅更可怜，就是他的儿子。阿梅很尽心尽力的在照顾他的儿子，但是她真的花很多心力在婆家身上。如果她
不要坚持每周都去探望婆婆，在他们被赶走之后，他其实可以选择带儿子出去玩吧。在儿子出现学习的问题，学校甩锅的时候，他看起来也没有硬起来，因为他就是一个好人。但是所幸是他儿子一直很乖巧，因为他知道妈妈日子过得不好。这个案例给我最大的体悟就是，如果你一直让不值得的人榨干你的精力，那你就没有资源放在爱你的人身上。第三个故事就没有这么沉重。我之所以也很印象深刻，是因为他是这些照顾者里面少数学经历比较高的。他的经历并没有前几个人这么惨，但是我觉得这个人很值得敬佩的地方是，他原本是专业人士，是单身贵族，所以经济条件是好的。再来就是他负责照顾的这个小孩子是残障，而且也不是他自己的孩子。如果说前面几个女人都是自己选错人，照顾的也都是自己的孩子，那这个人就真的是在做慈善，而且还是知行水准很高的那种。这个照顾者叫做阿明，本来在国外做金融方面的工作。他照顾的孩子叫做俊，因为要照顾他，所以他就放弃工作。俊是深度的听障，是需要带助听器的那种程度。他的爸妈也都是残障，所以没有办法照顾他。跟阿明好像是亲戚关系吧。但是即便他的父母没有残障，我觉得应该也没有办法做到像阿明这么用心跟专业。在这个小孩子要做人工耳刮手术的时候啊，他去研究了国外的论文跟期刊，去了解这个手术后续的治疗跟效果。在学校有给阿明特殊教育的时候，他也很积极的配合。他知道哪个老师有认真在带，也知道说学校有哪些做法是不符合规定或法规的。根据这里的说法，香港这个年代是比较精英教育的，比较不会花资源在特殊生身上，对于特殊生的需求会比较推回他们的家人身上。还有就是在带他进行各种活动的时候啊，阿明也会鼓励他大胆尝试，而且会给他足够的情绪支持。除了上述说他放弃自己原本舒适的生活跟做到了比肩专业的护理之外，我觉得这个案例的伟大在于，那个小朋友跟他的爸妈其实有点不太受教。当然这个是我说的啦，不是他说的。那个小孩在叛逆期之后啊，就有点不服管教，除了作业会故意不写、故意唱反调之外，会跟他讲一些很难听的话。阿明跟他的父母，跟这个小孩的父母的教育理念啊，也是冲突的。因为俊并不是特别会念书，所以阿明就想要让他发展他自己的兴趣，但是同时并没有把正规的教育落下。可是他的父母就比较功利主义吧，觉得说他应该要把时间花在读书考试上面。我觉得有时候你照顾得太好，那个被照顾的人反而会觉得好像理所当然。不过要特别提的是，这个案例他在书里面自己说，他希望别人不要觉得他很伟大，所以既然他愿意，也不好说他很辛苦。只是我看的感觉是，这个孩子如果是他们父母自己养，可能又会变成另外一个悲剧家庭。我们有的时候看一些很可怜的案例，会觉得好像是社会对不起他们。但是今天这个案子有一个这么有力的帮手去帮他们，他们的表现还是这样的时候，这种例子看多了，就会觉得悲剧的成因其实很复杂。有一些人扶不起来就是扶不起来，你想要去扶贫的时候，可以看看这个案例，有案主的觉悟再去做，你比较不会觉得很失望。这本书是一般大小，书皮不反光，上面有一些特殊的胶印是反光的。
封面的颜色是一种粉粉的橘红色，它里面是用双色印刷，有一些标题啊、表格跟插图是橘色的，主打一个亲切温馨的路线。然后里面有一些装饰性的花边，还蛮有少女心的，就是很有一个政府出版物的感觉。但是整体质感是还不错啦，纸的质感也是好摸的。它定价400块港币，是88块。以台湾书籍来说，我觉得不算很便宜。但是考量它是进口的，所以可能中间还有一些其他的成本。如果你只是看好玩的，我觉得去借就可以了。但是因为它的后面有一些研究跟数据，我没有拿出来讲，是因为它涉及一些香港政策面的问题。在谈到女性权益的时候，还会出现资本主义跟社会主义的争辩，剩下的那个1/4其实可以扩展的议题还蛮多的。所以如果你是真的对这个主题有兴趣，或者是你有读书研究的需要，我觉得是可以买啦。它后面那个1/4很像好几篇小论文的摘要结合，如果配合前面的案例来看，整个资讯就还蛮完整的，因为它的故事跟它的研究是相互呼应的。这本书我就讲到这里。如果你比较想要听他理论的部分，也可以跟我说，因为我既然看完了，哪一个部分要多谈，其实对我来说都可以。只是我一般会选一些比较轻松愉快，我觉得闲暇时比较听得下去的内容。如果你想推荐什么有趣的书给我，可以留言跟我说，只要我看得懂，然后 YouTube 的尺度可以接受，我都可以做影片，只是内容你不一定满意而已。最后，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就帮我订阅、按赞，我们下次见。